诺贝尔和平奖授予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特朗普撤军为应对中俄潮。美辩论会北京审言论掐信号。美拟对华支付系统采取限制。大家好，今天言归正传，大新闻将为您带来四个新闻事件。第一个新闻事件是2020年诺贝尔和平奖授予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荣获2020年诺贝尔和平奖。挪威诺贝尔委员会今天宣布了这一决定。诺奖委员会表示，将本年度诺贝尔和平奖授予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是该组织为解决全球饥饿问题所做的努力，它为改善环境所做的贡献，为受冲突影响地区争取和平的努力，以及它对防止饥饿被用作战争与冲突的武器方面的推动。诺奖委员会强调，尤其是在新冠疫情期间，处在战乱地区的人们生活处境随着疫情的蔓延变得更加艰辛。目前还没有针对新冠病毒的疫苗，但是粮食是防止出现混乱的最佳疫苗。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原名粮食援助政策与计划委员会，成立于1961年，总部设于意大利罗马，为全世界最大的人道救援组织。每年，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都会向约80个国家的8000万人口提供援助，是处于全球抗击饥饿最前线，致力于抗击饥饿，提供紧急粮食援助，并与各种社区展开合作，共同改善营养状况与增强恢复力的人道主义组织。世界粮食计划署在全球拥有超过80个国家开设了办事处，总共拥有超过 1.4 万名员工，其中逾 90% 都驻扎在本机构提供援助的国家。获知被授予本年度诺贝尔和平奖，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发言人菲里说，这是令联合国世界粮食计划署倍感骄傲的时刻。他在日内瓦表示，能够获得提名本身就足够了，但是被宣布获得诺贝尔和平奖，这无疑是一项巨大成绩。他提到新冠疫情期间，很多航线停止运营，但是世界粮食计划署的办事机构坚持提供食品和补给，这已经超出了职责范围。今年获得诺贝尔和平奖提名的，总共包括211名个人和107家组织。在今年的获奖者名单公布前，瑞典环保少女通贝里、俄罗斯反对派领导人纳瓦尔尼以及世卫组织都被看作是热门候选人或组织。此前据美国福克斯新闻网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也获得了提名。提名他的是挪威议会议员图比林耶德，理由是特朗普参与斡旋以色列与阿联酋关系。诺贝尔和平奖是由瑞典发明家阿尔弗雷德·诺贝尔于1895年所创立的诺贝尔奖中之一，由挪威诺贝尔委员会选出得主，每年12月10日诺贝尔逝世纪念日颁发。第一届诺�贝尔和平奖于1901年举行，得主是瑞士人亨利·杜南和法国人弗雷德里克·帕西。亨利·杜南是国际红十字会的创办人，弗雷德里克·帕西则是世界第一个国际和平组织国际和平联盟和各国议会联盟的创始人之一。和平奖的得主可以获得一枚勋章、一张奖状及一笔奖金。2008年开始，该奖项的奖金调整为1000万克朗。到目前为止，为全球华人所熟悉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包括达赖喇嘛1989年、缅甸反对派领袖昂山素季1991年、前美国总统奥巴马2009年、中国大陆异议人士刘晓波2010年等。第二个新闻事件是特朗普撤回美国驻军为应对中国、俄罗斯、朝鲜等做好准备。美国总统特朗普10月8日说，他要撤出美国驻在阿富汗的军队。他表示，美国军队部署在世界各地会使美国受到伤害，因为这会消耗军力，而美国必须时刻为中国、
俄罗斯和其他地方做好准备。特朗普八日对福克斯商业频道说，美国在阿富汗的战争已经持续了19年的时间了，交战对方也累了。他说，美国一直在把住在阿富汗的美军撤回来，目前已经减少到4000，他们在今年年底前都会撤出。特朗普表示，他希望美国撤出部署在海外的军队，以减少军队的消耗，为中国和俄罗斯做好准备。我想让我们的军队回家，因为你知道吗？我们遍布世界各地，我们在这些不同的地方，在没人听说过的国家作战，这会伤害我们，因为你让你的军队受到消耗，而我们必须时刻为中国、俄罗斯和其他地方做好准备。我们必须做好准备，也许还有朝鲜。根据美国和塔利班今年2月达成的一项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协议，外国军队将在2021年5月之前撤离阿富汗，以换取塔利班的反恐保证。2001年9月11日的恐怖袭击发生后，美国在联合国支持下领导国际联军攻入阿富汗，推翻了窝藏发动911恐袭的本拉登和基地组织的塔利班政权。持续了19年的阿富汗战争是美国参与时间最久的战争。这是特朗普被诊断感染了新冠病毒后首次接受媒体的采访。特朗普总统星期一离开了沃尔特里德国家军事医疗中心，并在星期三返回白宫椭圆形办公室工作。他在星期四的这次采访中还谈到美中之间的贸易战。他说，他在今年年初与中国签署的第一阶段贸易协议在2周前促成了中国有史以来向美国下的最大的玉米和大豆订单。如果他再次当选的话，他还会向中国征收关税。他再次指责北京要对美国的新冠病毒疫情负责。我对他们感到厌倦。我们发生的每一件事，我们发生的那个新冠病毒疾病，中国病毒，是由于他们。你看看我们过去发生的其他感染，是由于他们。这不是第一次了。第三个新闻事件是美国副总统候选人辩论会，北京审查言论掐断信号。美国总统大选副总统候选人电视辩论10月7日晚间在盐湖城举行。现任副总统彭斯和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联邦参议员贺锦丽就新冠疫情、税收政策、最高法院大法官提名等多个热点议题展开辩论，但并未正面回应美国与中国的关系，明晰定义中国当前扮演的角色。这次辩论中，主持人专门有提到与中国相关的问题。今日美国华盛顿分社社长、主持人苏珊·佩奇提问两位副总统候选人，该如何描述与中国的关系？中国是竞争者、对手还是敌人？二人都没有直接给出答案。现任副总统彭斯追溯起中国和世界卫生组织隐瞒新冠疫情对美国造成的伤害，并批评拜登一直为中国摇旗呐喊。幸好特朗普总统在本届行政当局执政之初就站出来应对中国。他们占美国便宜占了数十年，而此前乔拜登一直在为中国当拉拉队。特朗普总统在一月底前做出决定，暂停接收所有来自中国的旅客。贺锦丽则指责特朗普政府的对华战略是失败的，特朗普政府的对华视角和方式导致美国人丧生、失业，导致美国失去地位。特朗普总统有个古怪的执念，就是要摆脱奥巴马总统和拜登副总统取得的任何成就。他还批评美中贸易战导致美国失去30多万个就业岗位，引发制造业衰退，美国消费者在商品上要多支付数千美元。在副总统候选人的辩论会举办之前，刚刚感染新冠肺炎后痊愈的特朗普总统站在白宫外宣布自己目前完好无恙，不忘点名中国要担责，发生了这种事情，不是你们的错，这是中国的错，中国将要付出巨大代价。新冠疫情迄今造成超过750万美国人感染，
21万人死亡。美国第二季度国内生产总值下滑 32.9%， 9月失业率为 7.9%。 美国共和党海外事务组织副主席余怀松认为，彭斯之所以未正面回答中国问题，是需要留到10月15日由特朗普本人在第二次辩论中亲自阐述。他介绍说，美国的政治文化是不要去踩上司的脚趾头。在这场辩论中，彭斯可以尽己所能地捍卫特朗普。但是，大事最终还是要由老板第一个宣布。如果他对中国的表述超出策略性竞争对手，主持人会问他为什么，要求他进一步阐述。这就等于是彭斯踩了特朗普的脚趾头。尽管特朗普政府向来将中国描述为战略竞争对手，余怀松认为这是一种非对抗的、隐晦的外交语言，他更愿意称中国为敌人。他将特朗普的迅速恢复视为里根遇刺逃生的历史重演。他预测，特朗普如果连任，中国将为新冠灾难付出经济代价，就如同德国在一战后为自己的侵略行为做出赔款。路透于10月2至3日进行的全国民调显示，特朗普确诊之后，民主党支持率优势扩大，拜登目前领先的比率大约是 10%， 但两人在一些重要的摇摆州不相上下。中国人权律师滕彪表示，在竞选白热化阶段，二人都不敢再在中国问题上太过明确立场，以防失去中间选票。此外，美国仍需在气候变化、恐怖主义、核问题等多个领域寻求对华合作。太强硬和太绥靖都会失去一些中间选民的选票，包括一些联合国的分支机构。环境问题还有地方安全的问题，大多数人都认为美国客观上没有办法抛弃中国，或者变成彻底的敌人。此外，滕彪指出，中国议题的分量在美国大选中或被过分高估，美国选民更为关注医疗改革、种族平权、移民等国内议题。美国晨间咨询公司与政治报今年9月发布的调查显示，中国议题在少于 40% 的选民心中最重要，远远落后于经济、医改等话题，位于第十名。在北京收看辩论会卫星电视直播的多伦多环球邮报驻华记者万德山发推文说，北京短暂切断了涉及中国话题的直播信号。他写道，中国对彭斯有关中国的评论进行了审查。贺锦丽开始说话后，信号回来了。华盛顿布鲁金斯学会的中国战略计划主任杜如松回应道，掐断电视信号开历史倒车，难显气量。前中国国家主席江泽民曾和克林顿就天安门屠杀、达赖喇嘛、人权等问题进行电视辩论。相比之下，这没有一个大国风范。而贺锦丽本人曾积极推进维吾尔人人权政策法案、2019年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并于今年7月敦促特朗普政府就中国强制新疆维吾尔人劫掠的报道展开调查。但是在本场辩论中，他并未释放出就人权问题制约中国的强硬信号。尽管滕彪对贺锦丽和彭斯昨晚对新疆、香港议题的淡化十分失望，但他认为两党在对华政策上的分歧越来越小，奥巴马时代将贸易置于人权之上的接触政策已成历史，拜登上台之后，假如沿用奥巴马的政策，我估计可能性不大。两党都越来越认识到中国对美国的威胁，从经济贸易到意识形态。如果拜登继续绥靖政策，会失去选民的支持。在11月3日，美国大选日之前，两名总统候选人特朗普和拜登的下两次电视辩论，预计将于10月15日和10月22日举行。第四个新闻事件是美国对华防范措施持续升级，考虑对蚂蚁集团和腾讯的支付系统采取限制。美国对华防范措施持续升级。有消息人士披露，
美国政府因担心中国的金融科技平台主导全球数码支付，正研究对腾讯控股和蚂蚁集团施加限制，包括要求在应用程序商店下架相关的中方软件。彭博社7日援引知情人士报道说，最近几周，白宫高级官员正加快推动关于如何以及是否应该实施相关限制的内部讨论。不过，这还没有最终结论。报道指出，蚂蚁集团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该公司不知道任何美国政府有关的讨论。腾讯公司当前暂未对此回应。美国财政部与国务院通讯人员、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及商务部也暂时没有对此作出回应。消息人士则表示，在官员开会讨论有关议题后，总统特朗普确诊感染新冠病毒，其后议题无法取得进展，相信下个月美国大选前不会公布方案。美国官员担心，腾讯、蚂蚁集团和其他中国金融科技平台将主导全球数码支付，使中国获得大量银行业务和个人数据。有美国官员认为，对蚂蚁集团和腾讯施加限制，这不涉及言论自由，被法庭颁布禁止令的机会较低，但也承认，目前很难在法律上找到合理的方法，对蚂蚁和腾讯做出限制。好了，今天的言归正传大新闻就为您播报到这里，明天再见。